咱们去游泳了，宝贝儿。咱们今天第一次一家三口出去玩哦，来，先放小车车上来。好了，好了，乖乖的啊。好了，咱们去游泳去了。走喽，宝贝儿。今天我们第一次出来玩啊。今天阳光还挺好的。我从过年疫情一直到现在基本上就没出过门，今天要带小宝贝儿去游泳了，我也终于出来溜达溜达喘一口气，太爽了。好了，我们到了，今天小宝宝都在游泳了。是吧，他很小。游泳去了，宝宝。游泳了，宝宝。他为你好，我们怀念你，我们拍手拍手拍手怀念你。有家长，有老师，还有宝贝你，安娜贝。欢迎你，欢迎你，小宝贝，欢迎你了，宝宝。宝宝，哎，嘿嘿，哎呀，跟妈妈笑了，好可爱呀！洗干干净净了，小宝宝，咱们回去好好睡觉了。宝宝，咱们游完了，到家了，妈妈哄睡觉了哦。还跟我们看我们视频的哥哥姐姐说拜拜，跟阿姨说拜拜。好了，拜拜，我们睡觉了。